亲爸爸，你就让我去吧。事儿就是这么个事儿，该不该让皇上去德国，想听听你们的主意。别看这晚大清朝让墨扇子压着手了，你们都是吃皇粮的，就别揣着明白装糊涂，是骨头是肉都吐出来，让大伙儿也瞧瞧。小李子，奴才在。下去看看，是不是都睡着了？有谁在那躲心镜，给我扒拉醒喽！太后吉祥。吉祥话等过年的时候再说吧，这会儿我要听真格的。臣王文绍启奏太后，臣以为此事非同小可，需慎重行事。朕要成行，不但礼仪要通，而且护卫要强，光这开销也就够重的了。得，是娶亲还是出殡还没闹清楚呢，急得哪门子嫁妆？重启屯金，你刚接任户部尚书，就觉得手头紧了，是不是想揽个采办的肥差干干呢？臣不敢。有明白的没有？臣荣禄启奏太后，皇上身为一国之主，万不可受制于他人，当以特使钦差代行前往。这还像句人话，谁能代行出使呢？都吃什么了？跟我这儿受驴拉硬屎，吭哧瘪肚的。太后息怒，臣以为，若是德国答应免去皇上亲临大驾，必派皇亲前往，方显我大清之慷慨以诚意。怎么？是让太后去呀，还是让娘娘去呀？太后均安。我安得了吗？平日里国务大事一个个都人模狗样的，到了朝廷有了难了，一个个跟油锅里涮过似的，油头滑脑，滑不出溜。没了大清朝，你们头上的顶子是能种庄稼呀，还是能当要饭的盆子啊？臣以为非亲王莫属。皇上驾到！额娘，朕。皇上万岁万万岁！皇上有事儿吗？皇额娘，世有万古不义之常卿，无一成不变之治法，穷变通久，见于大义。皇额娘，你就让我亲自去德国，看一看洋人是如何之强，以继我朝列祖列宗，因时立志，屡有同意。要失国体呀，朝廷的脸面何在呀？亲爸爸，你就让我去吧。
都把洋人招惹到金殿上了，还忘不了你的变法。你就不怕洋人把你扣在外国，拿大清朝去赎你吗？王额娘，我载沣，臣在。打虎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，你们俩是从一个根儿上酿出来的。看来，这出使德国的差事，非你莫属了。臣遵旨。额娘，都归安吧。谢太后。醇亲王载沣见驾。醇亲王载沣见驾。臣载沣拜见皇上。务帝快快请起。额娘可好？深蒙皇上隆恩，七弟可好？谢皇上惦记。载沣，臣在。看来朕是一事无成了。朕命你带朕成行，去德国看看。朕以为去外国之长，乃可补中国之短。成前世之师，乃作后世之师。铲除极习相陈，以期建制富强。臣载沣牢记皇上教诲。我的少校，阁下，我是，那可以。